台风卡努或影响东北上志市再停工停课。洪灾过后，河北涞水县男子诉说惨状。当局封锁信息，涿州街洪灾真相文章遭屏蔽。水淹涿州保雄安，企业预估损失曝光。湘雅3医院9医护人员联名举报科主任。中共卫星残骸坠落，差点砸中民房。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新唐人快报》，我是天心。今天是美东时间8月10号星期四，订阅新唐人，了解最新要闻。首先来看到台风卡努最新的环流情况。台风杜苏芮刚刚侵袭中国华北与东北地区，暴雨造成严重水灾，而卡努外围环流预计又转回中国，东北地区将受到影响。目前，黑龙江省上志市再次宣布停工停课。中国天气网报道，从8月10号起，卡努的外围云系将覆盖东北一带，尤其是夜间，因西风槽和卡努共同影响，黑龙江东南部到吉林东北部一带会出现大到暴雨。11号，强降雨主要集中在黑龙江以及吉林东部一带。12号，黑龙江西北部局部地区会有大雨，农田将遭受自涝灾害的风险等级较高，将给农作物带来不利影响。与此同时，辽宁省气象局预报称，受卡努影响，辽宁省也将出现洪峰过境或超警戒洪水的风险较大，受灾风险性高。为了防范，黑龙江省上志市从10号至12号全市停课、停工、停产、停运和停业，要求市民尽可能留在室内，非必要不要外出。这是上志市8月份以来第2次停工停课。上个周，由于受洪灾严重，河水泛滥，上志市的大片良田被淹没，部分农田面临绝收。卡努的入侵再次引发担忧，将带来什么样的危害，还有待关注。再来关注中共泄洪导致北京和河北遭受灭顶之灾，洪灾过后到处都是惨状，不少民众失去亲人或相邻，家园也没了。河北涞水县一名男子哀叹，地下掩埋的全是至亲至爱的亲人，不知何去何从。网上视频显示，这名男子家族至少有14人没有了。男子说，当地村庄年轻人几乎全都离乡打工，家里剩的是老人和回来避暑的孩子。事发时都在家睡觉，泥石流就来了。他叔叔家20来岁的弟弟在泥石流中失踪，到目前尸体还没有找到。男子还说，洪灾前村子有路有梯田，经历洪灾后没有一家房子幸免，全都被冲毁，一眼就望见了河沟，后山到处都是泥石流。他悲伤地说，地没了，房子没了，人也没了，以后该怎么办呢？还有没有办法在这里继续生活？还有没有生存的价值啊？视频显示，现场一片狼藉，四处都是被挖起来的黑土。拍摄者边走边说，当地每一个地方只要有一堆纸灰的，就代表一个人没了。这段视频曾在抖音上，但目前已被删除。这次洪灾，涞水县灾情也很严重，但直到8月3号晚间，当地官方还宣称涞水县无人员死亡。网民表示，中共和其体系的官僚们向来都是睁眼说瞎话。再来关注河北涿州上周持续暴雨，加上北京大量泄洪，导致当地洪灾严重。如今洪水逐渐退去，当局再次掩盖真相，如揭露涿州洪水真相的文章被屏蔽。河北涿州遭洪灾重创，外界追责的声浪不断。然而这几天，在中国网络平台和社交媒体上关注河北涿州灾情，涉及当局牺牲河北保北京和雄安说法的文章被大量删除和屏蔽。微信上有多篇文章，包括河北速查，请给舆论一个交代，涿州的雨有多大，心就有多坏等，以及微信公众号雄安新生活发表的艾特所有雄安人一定要看，都被以违规名义屏蔽。艾特所有雄安人一定要看这篇文章，引述雄安某社区居民的话说，为保雄安新区，保定市和廊坊市做出了巨大牺牲，民众抛家舍业保住雄安新区，这些情况大家一定要知道，要懂得感恩。据中共官方报道，这场洪灾中，河北撤离122.9万人，其中叙志洪区撤离85.72万人，这代表至少有数十万人因洪灾家园受损。
公开的关于涿州灾情的多个视频显示，目前在涿州，老百姓面对现状痛哭流涕。他们住了几十年都没有遇到如此大的洪水，而且洪水过后，被洪水淹没的地区几乎每家每户损失都非常严重。网上视频显示，一位女农户因上百头牛被淹而悲痛欲绝。接下来，灾民还要面临其他灾后问题，其中由于湿气重，动物尸体腐烂，水中混杂物质都有可能滋生细菌，将导致疾病蔓延，引发健康隐患。台风杜苏芮携带大雨登陆中国大陆，在北京周边地区造成严重洪灾。目前部分地区洪水渐退，但损失惨重。受创的不止民生，还有当地的科技园区。加上当局泄洪，导致河北涿州受灾最严重。这座拥有65万人口的北方小城，一夜之间成一片汪洋。洪水退去后，到处满目疮痍，经济损失不可估量。大纪元独家获得的内部资料显示，涿州企业预估损失触目惊心，其中浪潮涿州大数据产业服务基地项目预估损失5312万人民币。在这次洪灾中，受损大户则是制造航母的军工企业中船重工，有多个项目损失超过数千万元，包括中船重工涿州海洋科技产业园光电技术产业基础建设项目一标段，初步估算损失6000万元；中船重工涿州长城信息科技有限公司涿州产业基地一期建设项目，初步估计损失为5000万元。其他损失较大的如中国钢研涿州基地、天宝智慧科技园等等，损失都超过几千万元。不过，这份损失预估数据表数据备注显示，由于各个项目目前仍被洪水淹没，有关损失只是估算，具体损失暂时无法核实。大纪元10号致电涿州开发区的一些企业，不是忙音就是转机组接听。其中，中船重工涿州海洋装备科技产业园住宅区建设项目，在接通电话后，对方一听是记者，便赶紧挂断电话。涿州体制内知情人士东平表示，8月10号，涿州开发区的水下去了。淤泥清了一部分，但村镇受灾严重，以致中石油在开发区有一个机房，损失8个亿。不过，中石油的损失情况没有出现在这份表格上。再来关注大陆医疗系统反腐之际，湖南湘雅3医院9名医务人员联名举报医院呼吸科主任孟杰在人事任用与医疗纪律上违规，导致患者死亡。举报信在网络上热传。举报信称，孟杰2020年调入湘雅3医院担任呼吸科主任以来，违纪违规行为层出不穷，允许其无手术操作资质的学生邹某单独进行支气管镜检查，导致去年3个月内发生2例患者死亡事件。邹某目前在科室担任技术员。事后，孟杰又伪造文书，逼迫其他医生担责，其他医生不同意后，又要求临床主治医生全权负责。举报信还称，孟杰暗箱操作绩效分配、私设小金库、财务不公开、打压排挤同事等等。医院网站公开资讯显示，孟杰从事呼吸系统疾病临床科研和教学工作20余年，曾担任中南大学湘雅医院呼吸科副主任。澎湃新闻网报道，记者9号到医院没有见到孟杰，呼吸科多名员工拒绝接受采访，称不方便评论，以医院的意见为准。据光明网报道，在湘雅3医院的微信小程序内，孟杰下周已停诊。湘雅3医院与湘雅医院、湘雅2医院属于中南大学湘雅系医院，与北京协和医院齐名，素有北协和、南湘雅之称。这封举报信共计5页，在网络上曝光后，立即掀起了舆论风暴。8月10号，相关话题登上大陆微博热搜榜榜首。网民表示，作为医院居然草菅人命，真可悲！救人的手术刀变成了屠刀，天使变成了屠夫。中共党媒10号报道称，针对此事，湖南省卫生健康委和中南大学已成立联合调查组，对相关情况进行核实，一经查实将严肃处理。有网民表示，中国的医疗系统本来就腐败，只是许多人不知道。最后再来关注中共卫星残骸8月9号坠落在陕西丹凤县蔡川镇太子庙村，差点砸中民房。网上视频显示，一枚白色直筒形物体从空中坠落，砸在村庄的地上，现场浓烟滚滚，大量的金属碎片散布在地面上，物体表面有烧灼痕迹，离民房很近，现场有很多村民围观。
据中国九派新闻报道，有村民表示，当天早上6点50分左右，卫星残骸落下，伴有大量烟雾，村里有提前通知。也有村民说，残骸掉落时伴有巨响，连住家窗户玻璃都在晃动。那么残骸来自哪里呢？中共党媒声称，当天6点53分，在太原卫星发射中心成功发射环境解灭2号06星的长征2号丙卫星，但外界分析，坠落的火箭残骸从时间和地点上看，应该就是长征2号丙残骸。村子一位官员表示，卫星残骸坠落没有给村里造成损失，残骸可能会由基地回收处理。好的，锁定最新要闻，请订阅新唐人快报，别忘了留言和点赞，我们一起传播真相。感谢您的收看，再会。